大家好，我是李医生。胆结石呢，它好发的人群是40岁以上的肥胖女性。但是由于咱们现在生活节奏比较紧凑，很多年轻人经常是早餐午餐一起吃，那饮食不规律呢，可能会导致胆囊收缩异常，结石。如果胆囊结石转移到了胆管，还会引起急性胆管堵塞、胆管炎，严重的时候啊，还会并发胰腺炎，引起上腹部疼痛。那说到这儿呢，长期不吃早餐对胆囊到底有什么影响？如果长期不吃早餐或者是少吃早餐，那空腹的时间过长，胆汁分泌减少，胆固醇的含量却没有改变。经过大约12个小时左右的储存浓缩，胆汁当中的胆固醇的饱和度浓度就比较高，容易形成胆固醇结晶。那久而久之呢，就可能引起胆结石。而在正常吃早餐的情况下，由于胆囊收缩，使胆固醇随着胆汁就排出了，同时呢，食物刺激胆汁分泌，而不是淤积在胆囊之内，不容易造成胆囊内胆汁中的胆固醇饱和度高，不易形成结石。那说到这呢，哪些饮食习惯容易引起胆结石呢？其实胆结石呢，它是一个很讲究饮食的疾病，除了和长期不吃早餐有关以外呢，还和以下的几种饮食习惯有关系。首先第一就是爱吃甜食的人群，那90%以上的胆结石患者呢，都有吃甜食的习惯。过量的糖分会增加胰岛素的分泌，加速胆固醇的积累，还会自行转为脂肪，促使人体发胖，进而引起胆固醇的分泌增加，从而诱发胆结石的发生。那第二呢，就是长期的素食者。那长期素食呢，摄入的卵磷脂不足，而且素食当中过多的纤维素妨碍了对胆汁酸的重新吸收，胆汁中的胆盐浓度下降，卵磷脂和胆盐不足导致了一个比例失调，从而诱发胆结石的发生。第三呢，就是饮食不注意卫生，蛔虫感染人群。那不注意饮食卫生呢，容易将蛔虫卵吞到消化道，那成虫后的蛔虫逆流入胆道产卵或者死亡，形成了胆石核心。那据调查呢，70%的胆结石都是以蛔虫残体和蛔虫卵为核心的。那第四呢，就是肥胖人群，体重超过正常标准15%的人呢，他胆结石的发病率会比正常人高出5倍。因为肥胖者的这个血中的胆固醇是升高的，会导致胆汁中的胆固醇的浓度进而升高，形成胆固醇结石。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健康知识。